进来呀，兄弟，看看想吃点啥？哥，我这兜里就剩1块了，能吃点啥呀？咋了，兄弟？碰着啥难事了？补助没发下来，哥，我这2天没正经吃一顿饭了，我还饿了。没事儿，兄弟，进我这小吃部，肯定不能让你饿着出去。给这兄弟做点啥呀，哥？你把薯片取出来捣碎，加米饭里，再加上肉松、辣条和沙拉酱拌匀，放回薯片盒里压实，倒在海苔上卷起来。多吃点，兄弟，老吧唧香了。不够吃还有啊，哥，谢谢你们，你们人真好。慢慢吃，兄弟，补助的事儿细唠唠呗。是我们老师他……哎呀，小坤呐，这次补助啊就不给你了。我觉得呀，还是小耀同学更适合这次补助啊。你瞅瞅人家这孩子，衣服上的鸟乐的就剩骨架子了，多困难呐！什么？太过分了，哥，你得帮帮他呀！放心，兄弟，这事儿交给我了，你先回去吧。哥，你让我准备的菜准备好了。喂，校长，我特意给你做了一道菜，你过来尝尝啊。小葱拌豆腐，不错，这道菜寓意着咱们学校的教师团队都一清二白呀。好啊。哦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有些东西表面看上去清清白白，但这底下指不定黑成什么样了呢。你说对吧，校长？把你知道的跟我说说。老师，等这次补助下来，我请你吃饭。这才是老师的好学生啊！你记住，背靠大树才能好乘凉。就你是大树啊！没有校长，我哪能是大树啊？不是也没关系。你知道我擅长什么吗？校长，我最擅长活人变大树了。不要校长，不要！